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6月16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6月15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248.40，收盘价是255.90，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58.95，最低价是在247.29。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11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是在前低的上方，并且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当日的成交量是 1.602 亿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0.93 倍，略有量缩。KD 值快线下穿了慢线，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即将开始下行的走势。MACD 双线是继续上行，开口变小，在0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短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股价的多头趋势在减弱。好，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6月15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影线的中绿 K 线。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上涨到高位出现横盘的位置。当日这根 K 线是一个跳空的低开盘，然后在盘中有多头力量的介入，在盘内出现了反弹，最终将收盘价拉抬到目前的收盘价，也就是收在了5日均线值的上方，也在前一日 K 线最低的上方。那如果股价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或者接下来一根 K 线要继续反弹，它的目标一定是要站上6月14日这根 K 线的最高 261.57， 站上它的目的就是要瓦解这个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从而实现股价继续上涨的目标。但是如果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没有多头力量的继续介入，那么我们要小心，股价很有可能会出现回档。如果股价出现回档，它的目标就是在接下来一根 K 线，它的目标就是要跌破6月14日这根 K 线的最低，是在250.50这个位置。那跌破它的最低，也就是确认这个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从而股价开始继续回档，甚至是下行的走势。好，这是 K 线信息的解读。接下来我们来分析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6月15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继续上涨，收盘价会在268附近。另外一个可能，我们预测股价会出现回档，收盘价会在249附近。实际在6月15日收盘价是在255.9附近，当日股价是出现了横盘。但是我们会看到收盘价是继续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因此呢，我们说股价如果要目前的走势要继续维持这个多头的趋势，因为它的收盘价在盘内股价出现了反弹，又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也就是完成了日内的反弹。好，那我们预测在前一期视频我们预测的一个是上涨，实际上呢，我们预测上涨和回档和实际发生是有很大的差别的，但是有一个
共同的点就是我们预测的上涨，例如是收在268，那和实际发生的这个 K 线的走势是基本相同的，但是位置不同。实际是这根 K 线是在下方的位置，我们预测的上涨应该是在上方。那共同点就是在日内都有一个多头的力量去拉抬股价，所以这样一来，我们认为，那么后续股价呢有可能会继续上行，去维持目前的一个上行的一个走势。好，那因此我们接下来先来分析后续股价的上行。后续股价如果继续上行，我们调整好这个图形。如果股价继续上行，那么它的第一个目标我们要稍微调整一下。原来的第一个目标是上方有一个小的缺口，我们定的是缺口的上沿，而现在我们要把第一个目标放在6月14日这根 K 线的最高，因为在6月15日这根 K 线并没有出现新高，而是出现了回档或者叫横盘，所以我们的目标要降下来，就是在261.57。那日后股价上行要站上它的目的，我们刚刚已经说了，就是要瓦解这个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那一旦能够站上它呢，也就又完成了一个叫回后上涨。现在这两根 K 线出现的叫回后，如果日后的股价能够站上261.57，那就完成了回后上涨，会继续上行。所以股价在6月16日或之后的交易日，如果上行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要瓦解这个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好，这是第一个目标。第二个目标不变，依然是289，它是压力位。然后第三个目标是314。314是自1月6日以来股价上涨的它的目标。对，那么这个目标实际上也是在6月6日，或者我们说我们把它放大，是在6月6日这根 K 线收盘价站上了2月16日的这个最高，那也就是说下面有底底高，上面有了头头高。那在6月6日其实是确立了股价如果继续上行，它的目标就是314，要收复自2022年9月21日以来的这个下跌。好，那当然如果314被站上，那么我们其实在这个地方也可以再继续展开去说，314如果被站上呢，那后续的股价我们会看到一定是股价目前已经突破了我们自己定义的这个下行的3号趋势线。如果股价能够日后站上314，不仅是收复了自这个交易日以来的下跌，同时也是突破了1号趋势线。1号趋势线是特斯拉股价历史最高和接下来的2个或者叫3个接下来2个高点定义的一个下行趋势。实际上我们说股价站上314在这之前一定要突破1号趋势线。其实突破1号趋势线的意义是更大。那突破1号趋势线就是瓦解了这个下行的趋势。对，一旦瓦解这样一个历史最高和接下来的高点定义的下行趋势呢，那么它一定突破1号趋势线之后，一定是接下来的目标就是要挑战历史的最高。我们说的是目标，并不是说它会
到达那个位置，对，否则它不会突破1号趋势线。例如，股价再继续上行到1号趋势线，如果不突破，继续向下，那么它很有可能在日后继续维持这个1号趋势线的下行走势去震荡，对，所以我们说突破趋势线呢，是一个重要的标志，所以股价我们说这一波上涨的目标是314，如果能够站上它，那么接下来的目标就是历史新高。好，那我们再去延伸说，3号趋势线我们已经突破了，为什么我们没有删除呢？因为日后股价回档呢，那么3号趋势线实际上是可以成为支撑的。那我们会看到下方我们还定义了一个底高的上行趋势线，那么在这个地方有一个焦点，实际上对应的日期是2023年的7月19日。那我们到7月19日之后的交易日，如果股价说继续维持在这个上行趋势线的上方呢，那么我们这个3号趋势线就可以删除了，因为在7月19日之后，下方的我们如果用趋势线作为支撑，那么这个底高的上行趋势线将接替这个头低的3号趋势线，成为日后股价运行的一个支撑。对，那么日后股价运行呢，我们要看它是否会跌破我们定义的这个上行趋势线，对，否则那么股价很有可能会延续这个上行的趋势线去运行。好，那上面一段呢，实际上是我们在 K 线技术当中呢，趋势线的定义方法和如何去理解趋势线，对，做了一个延续的一个说明吧。好，那我们把股价上行的3个目标，我们再重复一下，是261.57、289和314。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股价的下行。那对于6月16日和之后的交易日，如果股价的下行，我们认为它的目标依然是223，就是要跌破这个回后再上涨，这个起涨 K 线的最低，然后接下来的目标不变，213和195，这是股价下行的3个目标。那在到达223之前，我们会看到5日均线值缺口和10日均线值都会成为支撑，然后在6月16日20日均线值会到达218，在这个位置。好，这是我们说股价回档和下行的目标。那在6月16日盘中，我们要给出一个观察位，这个观察位我们给的是252.50。目前的水平线是我们前一期视频给出的是5日均线值的下限，对。好，那么我们调整这个水平线到252.5。那252.5的位置是什么呢？我们其实可以看到是6月9日这根 K 线的最高。我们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在盘中我们要关注这个位置。我们来看周 K 线图，在周 K 线图当中，因为在6月16日是本周的最后一个交易日。实际上，目前我们会看周 K 线图当中的 K 线，我们要特别关注它的收盘价。如果收盘价能够收在前一周 K 线最高的上方，那么就是叫做从 K 线技术来讲，下面如果再有量增，
那股价会继续延续目前的上行的走势。假如收盘价没有收在前一周 K 线最高的上方，而是收在了下方，那么很有可能我们会看到，如果收在下方，在这个地方啊，会出现一个含有长长上影线的一把天剑线。对，那无论是红 K 还是绿 K，那它都有可能在周 K 线图来讲是一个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对，那将会给后续股价带来回档的这样的一个可能，所以我们要关注前一周 K 线的最高就是252.42，我们说的有点误差哈，252.42，也就是我们要关注股价在盘中如果能够在前高的上方运行，那么很有可能会收在高位；如果在前高的下方运行，甚至是更低呢，它有可能会收在低位。对，这样一来将会给后一周带来股价的走势带来不确定性。好，既然说到周 K 线图，我们再来回顾一下这几条水平线。上方的这条绿颜色的线，就是我们在周初的时候定义的股价本周如果上方会突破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实际上是前面留下的一个缺口，是262.47。那目前我们会看到这个缺口还没有被完全回补。当然我们也不排除在最后一个交易日股价会回补这个缺口的。对，所以我们如果我们是做多，那我们当然是期待它能够去回补这个缺口。对，下方的这个绿颜色线是我们给出的，如果股价出现了深度的回档呢，它将会成为一个强支撑，而这条红线是我们周中的观察线，股价一旦出现回档，它也是一个强支撑。对，它是这根实体长绿 K 线50%的成本线。好，这是我们说的。我们回到日 K 线图，那我们调整这个水平线，它应该是252.42实际上差不多就是这个位置。好，那以上是我们对后续股价走势的分析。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目前多头我们是有4个仓位，就是在我们之前视频当中我们给出的技术上的做多的操作建议有4个，我们依次来说一下。第一个仓位，那这4个仓位啊，我们先说明这4个仓位最后一次的加仓或者是初次建仓是在6月13日的收盘价是在258.71这个位置，但是我们做视频的时候是在收盘之后，那可操作性是到了6月14日的盘前，那它的开盘价是在161附近，所以实际可操作性这4个仓位最后一次加仓和建仓的位置是在261这个位置。好，这是最后一次的加仓。那第一个仓位我们是有40%的仓位持仓。那在6月15日我们给的是如果股价我们给的是停利的位置，因为这40%的仓位它的成本价是在220，在这个位置。对的。那么我们在6月15日给出的停利的位置就是守5日均线值，在252这个位置。对，止损是守20日均线值。那么
在6月15日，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没有跌破5日均线值，目前是在255，所以这个仓位在盘中，比如说，我们会看到，这根 K 线实际上是一个，跳空的低开盘。那实际上距离前一个交易日的收盘价是非常大的距离。那在开盘的时候，这样的一个开盘是要吓死人的，就是说，这样一部分的利润已经没了。那如果很有可能会在这个地方会有获利出场的，对。那么股价一旦是在盘中被拉抬，有可能拉抬到高位的时候呢，会有部分离场。对，那如果还没有在这个地方获利离场呢，目前是依然持有的。那在6月15日这个收盘价，我们是没有技术上的加仓或者建仓的建议的。虽然它在日内出现了反弹，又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但是我们需要接下来一根 K 线去确认，才能够讨论是否在加仓或者是初次建仓。因为它呈现的是一个略微的成交量是量缩，所以虽然是反弹量缩，那它在技术上是不可以进场的。所以在6月15日，我们如果还是继续持有，我们没有加仓。那到了6月16日，对于这40%的仓位，那我们要给出停利的位置是我们依然停利是守5日均线值，是在254，它是当日新生成5日均线值的下限，这是我们测算的结果。上限是257，是在这个位置，是在这个区域。那也就是股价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如果收盘价跌破了5日均线值，那么我们可以叫停利出场。停利我们指的是停止利润的损失。好，那如果不想停利出场，我们想等待股价回后再有一个上涨，我们依然看多，那么就是叫长线操作。那么中长线操作呢，我们给出止损，就是守20日均线值。那在6月16日20日均线值是到达了218。好，这是我们对第一个仓位的描述。第二个仓位是有15%的仓位，成本位是在242，在这个位置。那到了6月16日，我们给出的停利的位置依然是守5日均线值，是254。那对于这15%成本在242的这个仓位，我们给的止损位是235，守这个缺口的下沿。因为这个缺口的中线238，它将是强支撑，然后上方还有10日均线值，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在241到242之间，是在缺口的上沿，所以我们守235呢，上方是有护城河的，对，所以这个仓位是止损是在235。第三个仓位是有10%，它的成本位是在254。那这个仓位啊，它是没有盈利的，所以我们给出止损。止损我们守6月14日这根 K 线的最低是250，因为它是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日后的 K 线收盘价一旦跌破了它的最低，那么将会开启回档甚至是下行。所以对于这样一个没有获利的仓位，止损位我们应该设在250，也就是接下来一个交易日股价的收盘价跌破了250，要即刻止损出场，这是纪律。好，第三个仓位就是在最后一个位置，初次建仓是在这个位置，它的成本是
261这个位置，那么它是亏损的一个仓位，那么它的止损我们依然是守250这个位置。好，这是4个多头仓位的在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当然，如果我们没有被止损出场，目标那一定是上方，我们说应该是在265附近，是我们的目前最近的一个获利目标。也就是站上这个我们画的这个第一个目标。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叫做展开说明一下有关操作方面的一些叫理解吧，或者建议。我们说，如果之前有建仓，到现在是一个获利的仓位，那在技术上，实际上我们在任何一个点位出场获利都是正确的。我们来说一下为什么。我们会看到6月15日这根 K 线是一个跳空的大幅的低开盘，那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开盘，其实是在5日均线之下方。那如果我们说在这个地方是有获利出场的，说不行了，这个股价有可能会继续下跌。为什么呢？因为它在5日均线之上方，在盘内很有可能遇5日均线之压力而出现反转向下，而去测试下方的这个缺口，很有可能在这个地方生成一个实体长红 K 线，所以在这个地方出场它是正确的，对，因为已经是获利了啊。但是呢，在6月15日，我们会看到收盘价又在日内出现了日内的反弹，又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收在了高位。这样一来，在这个地方出场的仓位是非常遗憾的，对。那但是我想说，在这个位置离场是非常正确的，因为股价走势是有2个可能，如果没有多头力量介入，很有可能股价会一路下行，而一路下行会出现更多的卖压，对。所以我们看到结果是上涨，实际上呢，一旦出现卖压，那可能我们的利润会更加被减少，对。所以因此我们虽然股价现在又重新站上5日均线值呢，那我们没有遗憾，就是这个操作是正确的。我们还要小心出现一个含有长长上影线的这样一个中绿 K 线，那日后如果是一个低开盘，那如果没有多头力量的介入，那很有可能会继续下跌。所以说，如果在这个地方离场，我们认为它是正确的选择。那一旦离场，目前股价又重新出现反弹，怎么办呢？没有关系，我们已经有了利润了。这个时候，股价目前是涨到高位的。那我们等待股价日后继续反弹，如果能够站上瓦解这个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之后，我们可以选择在这个地方继续选择机会去进场。然后呢，我们的目标是什么呢？如果股价能够站上它继续向上，那我们的目标是看314，我们后面依然是有获利的空间的，对，或者说是继续操作的空间的，对。所以在这里面呢，我们想说的是，持仓无论是多少，只要是盈利的，在任何地方出场都是正确的。对，我们的目标是选择好下一次进场的机会，因为获利出场本身这就是一个胜率。在股票的我们叫日 K 线图操作、短线操作，其实追求的是胜率，而不是说股价的持仓的仓位的价值的多少，因为胜率高了，那么账户当中的数额一定是在向上增长的。好，所以我们追求的是胜率，而不是一次的
我们会卖在高点，买在低点，这个我们是做不到的。所以再次我们补充，例如现在，在技术上我们说目前仓位收盘价是在255.90，实际上我们计算的这个仓位的数额呢，应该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在253乘以我的持股数，这是我的实际的一个叫做账户当中的余额。那但是呢，出现这样一根 K 线呢，实际上我们在计算的时候，我们会计算前低，也就是247乘上我们的持股的数量，我们认为在这个数值才是我账户的实际的数额，因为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万一出现了一个实体长横 K 线跌破5日均线值，它的目标是要跌破前低的，所以我们在计算盈利的时候，我们自己数额的时候，这才是我们实际的数额247乘以持股数。好，这是我们在技术上对于账户余额的一个理解。好，说的太多了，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空头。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空头在6月15日开盘，我们认为就会有空头进入，因为在6月15日低开盘的时候，在这个地方是有空头的力量介入的，但是在盘中有多头的力量拉抬了股价。目前在6月15日建仓的空头是亏损的。那么在6月16日开盘一旦出现低开盘，甚至也是或者是高开盘，那么它一定会有空头的力量在这个地方聚集。那他们的目标就是叫做下方的这个缺口，甚至是下方的223这个位置。那么他们的回补位呢，应该是在261.57，因为我们会看到，如果在240，就是6月15日开盘这个附近，建仓的空头呢，那他们的回补位应该是设在这根 K 线的最高。所以这样一来分析呢，在6月16日，无论是低开高开，只要有多头的力量推动，一旦股价在盘中接近了前高或者超过了这个高点，那我们认为股价很有可能会出现大幅的一个上涨，因为在这个地方会有空头的回补。那多头力量介入的目标就是要拉爆空头，对，所以说，对，这样一来我们也会看到空头的回补位是在这个位置。好，那这是我们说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6月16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讲到这里呢，希望各位网友能够在屏幕的下方按下点赞按钮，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谢谢大家。好，我们来看压力位，第一个压力位就是261.57，也是我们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第二个压力位是在275这个位置，是2022年9月30日这根 K 线最高。第三个压力位是289，下方的支撑我们依次来说一下。首先到来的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在254到257之间。实际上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啊，既是支撑也有可能是压力，因为一旦出现低开盘啊，那5日均线值会成为压力的。对，好，这是第一个支撑。然后第二个支撑就是247
到250，也就是前2个交易日K 线2个最低之间是在这个区域，是250到247。这是第2个支撑。然后第3个支撑是下方的缺口235到242，其中10日均线值会到达241到242之间。那我们会看到这个缺口的上沿啊，实际上已经成为一个护城河，是一个强支撑了。再加上中线238，好，然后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是到达了218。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6月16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给出2个可能，第一个可能我们要给出2个方向。那第一个可能的第一个方向就是股价会出现继续，我们说叫上涨，或者我们说继续反弹。如果是这样，它将是跳空的高开盘，高开盘或者是跳空的高开盘，然后股价在盘中最低会回踩到257，在这个位置，然后上方最高会到达266，收盘会收在264附近，在这个位置，也就是它会回补上方的缺口，就或者叫突破上方的缺口，收在前高之上。那它的条件当日必须是高开盘或者是跳空的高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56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继续上涨。另外一个方向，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一个回档。如果出现回档，它将是一个大幅的低开盘，在盘中股价最高会到达254，最低下方会回踩到248，就是不突破前低。然后呢，收盘会收在249附近。出现这样回档的条件，它必须是大幅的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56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叫做回档。好，如果股价既不出现上涨和回档，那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平盘或者叫横盘。好，如果出现横盘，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小幅的低开盘，然后在盘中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52.50，然后上方最高会到达260，收盘会收在257附近。对，也就是说，我们下方的这个观察线将成为支撑，上方260缺口呢，还是不能回补上方的缺口，将成为一个压力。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6月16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